在广州举行演唱会，这也是他暌违七年再度来到广州开唱，让不少歌迷都到场朝圣。而超宠粉的刘若英在这场演唱会中还特别找来王宝强当嘉宾，他与王宝强是因为一起拍电影而认识，从那之后两人就以姐弟互称，姐弟情维持了19年的时间。王宝强透露自己每一年都会记得刘若英的生日，并转红包给她。对于两人可以在台上合唱，感到非常的开心。最后两人还大大拥抱，让不少歌迷看得很是感动。王宝强也暖心直呼，经过这么多年，一到姐姐面前就像孩子一样。姐姐，我永远爱你，永远支持你。两人之间的好感情，实在是让人好羡慕啊。you